在我觉醒的那一刻，原本还艳阳高照的天空，忽然电闪雷鸣，风云诡谲，一朵朵乌云以一种诡异的速度，迅速聚集在了别墅上空。轰隆隆，一道道如银蛇般的闪电在云层中翻涌，即使待在屋子里，我都能感受到那黑压压的天空所带来的压迫感，就好像是老天爷在发泄怒火一样。我都有点担心，等会是不是会有一道雷劈下来，直接把我的大别墅劈塌了。这时，无数呢喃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给许由亲自做早餐，推顾依依下楼，带方晓去商场，当众羞辱他，去李雨薇家的摊位找茬，去七星会所找项羽叙旧，并嘲讽白若若。随着声音越来越多，我的眼神逐渐迷离，神情也开始恍惚起来，无数画面从我眼前闪过。我看着那个和自己有着同样一张脸的人对保姆的女儿方晓颐指气使，各种贬低羞辱，欺负养女顾依依，甚至多次陷害她，雇人去李雨薇家的摊子捣乱，逼她离开。一遇到那个叫白若若的女孩，我就要出言讥讽一遍。一开始我只是像个局外人看着这一切，慢慢的我似乎变成了那个人，除了日常羞辱他们，找他们的麻烦，我还要围在4个男人身边转悠，霸道的不许竹马许由去见李雨薇，时不时找未婚夫萧晨宣示主权，找欠顾家恩情的秦远无理取闹，吊着舔狗项羽，看他为了自己羞辱白若若。我像是影视剧里被宠坏了的恶毒女配一样，各种做天做地，更是仗着自己的家世，恨不得让全世界都围着我转。但也因为我这个恶毒女配的胡作非为，成为他们彼此感情的催化剂。后来大概是恶毒到这个世界都看不下去了，我身边的人逐渐远离我。先是我的父母身体逐渐衰败，家族企业不得不提前交到我的手上，竹马、未婚夫联合秦远，里应外合开始蚕食故事。我的工作项目频频出错，各种问题层出不穷，故事股票受到影响。一开始项羽还会暗中帮助我，直到小白花替身失踪，他猛然意识到自己对白若若的爱，将一切过错推到我身上，联合其他3人给予我致命一击。帝都首富顾氏一夕之间大厦倾倒，最后便是4大家族的崛起。我欠了一屁股的债，为了还债，也为了父母的医药费，我挨个求上门，任由他们羞辱折磨，甚至被迫献出肾脏，没了依仗。我曾经的所作所为也被人曝光到了网上网暴，娱乐圈风评最差的艺人都没有我黑粉多。我遭遇了网络暴力，被世人唾弃，最后被人绑架，生死道消，也没有一个人为我惋惜，反而被骂活该。他们4对反而收获了不少 CP 粉，时不时还要出来秀个恩爱，成为无数网民羡慕的对象。这一幕幕诡异而又违和的场景将我层层包围，逐渐收拢，一个个念头无端地冒出。我要按照他说的去做，我只能按照他说的去做，我必须按照他说的去做，这是我既定的人生，固有的命运。啪！我狠狠给了自己一巴掌，嫩白的脸颊迅速肿起，思绪也清明了不少。好险，差点就被洗脑了。天上依旧电闪雷鸣，但我这会已经没有那么恐惧了。既然我仅凭一个巴掌就能让自己醒悟，就说明他对我的控制力很低，而且他都在外面闪烁半天了。我家房子啥事没有啊，吓又吓唬不到我，劈又劈不了我，那我有什么好怕的？随着这个念头冒出来，我的思绪越发清明，脑海里的那些呢喃声也逐渐褪去。所以方才我之所以被他钻了空子，便是因为我的恐惧，只要我不怕他，他便奈何不了我。这样想着，我走到窗边，竖了个中指，垃圾玩意儿。天上的乌云闪电因为我操作停滞片刻，随后便是雷霆万钧，像是发怒的野兽。这时乌云突然散去，天空一瞬间天朗气清，哪里还有半点乌云。我被他的操作搞得丈二和尚摸不到脑袋，刚想伸手打开窗户，门外响起了敲门声。轩轩，你是不是醒了？这个声音，方晓。随着关键字的触发，我的脑海里突兀地出现了一段描述。方晓是家里保姆王妈和司机方叔的女儿，我妈体谅他们都出来干活了，家里没人带孩子，所以允许他们一家都住在家里的保姆房。
有什么好东西也会分给他们。一开始，他们自然是感恩戴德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们的胃口被逐渐养大，把我们的赠与当作理所应当。王妈会趁我妈不在家，偷戴她的首饰，甚至偷穿她的衣服。方晓有样学样，也会偷穿我的衣服，偷拿我弟首饰，在他们学校装作富家小姐，享受着别人的追捧。必要的时候，还会让方叔开着家里的豪车去给他撑腰。但在我的未婚夫萧晨面前，方晓则会将自己伪造成每天受大小姐欺负的灰姑娘。在我发现他偷东西后，还倒打一耙，说我是因为妒忌，故意陷害。这样身世凄惨，但内心又坚强的人设，成功博得萧晨的同情与好感，让他爱上了方晓。这段描述里的方晓虚荣有心计，和之前画面中柔弱的小白花形象完全不同。最重要的是，这突如其来的文字并没有像之前那些画面一般去迷惑我的心智，也没有给我带来任何不适。那我就姑且信了他是个好的。结合我自己的记忆，现在萧晨对方晓已经产生了同情，同时也对方晓口中的我产生了不满与厌恶。不过，既然方晓通过采我来提升萧晨的好感度，那我直接把他们一家赶出去不就好了？萧晨不是觉得方晓好单纯，好不做作，视金钱如粪土，跟我这种娇蛮任性的大小姐好不一样吗？那我就让他看看，没了我家高薪的经济来源，他能不能保持自己单纯不做作，视金钱如粪土的高尚品格。尤其是方晓的父母早就享受安逸惯了，上哪去找我们家这么轻松的工作？到时候他们一家还不得紧紧扒着萧晨，我就能借机解除婚约，一举两得啊！我一个人怪没气势的，得找点人来。想清楚后，我打电话给我爸的秘书贺志远。贺志远的爷爷是我爷爷身边的得力干将，陪着我爷爷白手起家，是爷爷最信任的人。贺爷爷去世后，我们家一直都很照顾他的家人，但奈何他的几个儿子都不争气，唯有长孙贺志远从小就聪明。大学毕业以后，在故事从基层一路干到了我爸的秘书，只花了3年，很受我爸的信任，甚至他的婚事也是我妈帮忙张罗的。我小时候还在他婚礼上给他当过花童呢。爸妈不在，他就是我最信任的人。喂，小轩怎么了？贺哥，带着公司保安部和法务部的人过来，再带着技术部的高手吧。出什么事了吗？家里出了内贼，我今天清理门户就来，你注意自己安全。挂断电话，我给自己注册了一个直播账号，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有瓜大家一起吃呗。准备好后，我才打开了房门。本以为方晓已经走了，没想到他还在外面。轩轩，我叫你，你怎么不应我啊？我等好久了。我瞥了一眼他的手机，摄像头正对着我，我猜他肯定在和萧晨告状，说我故意不开门，将他晾在门外。千里之堤，溃于蚁穴。我在萧晨那里的名声，估计就是这么一点点被毁了的。不过我可不在乎，一个被我家保姆女儿骗得团团转的联姻对象，这么蠢，我还不稀罕呢。我耳背没听见，说完也不管他，我就直接下楼了。餐厅里，王妈将热气腾腾的饭菜一份份往桌子上端，不但有鸡鸭鱼肉，还有澳龙鲍鱼。方叔悠闲地坐在餐桌旁，翘着二郎腿，像模像样的拿了份报纸。轩轩，怎么停下了？看样子方晓已经和萧晨哭诉完了。我就是看到方叔这么悠闲，还以为这是你家的别墅呢。我的一番话让3人动作一顿，方叔更是直接涨红了脸，有些尴尬地收回腿，踌躇着站起身来。不是，我就是腿有些酸，歇歇脚。王妈也紧跟着解释，对，你方叔就是歇歇脚。原来是歇脚啊，我还以为方叔是要和我同桌吃饭呢。怎么会呢？怎么不会？毕竟王妈做的不都是方叔和小小爱吃的菜吗？我走到餐桌旁扫了一眼，够丰盛的，这一桌子有4、5个人的量了吧，但竟然没一样是我爱吃的。用我家的食材做的都是你们爱吃的菜，你们还挺不见外。轩轩，我妈就是想让你尝试些新的菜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对，小小说的对，阿姨是怕你挑食，对身体不好。我其实并不挑食，
基本就是做什么吃什么，只偶尔会突然会馋某道菜。父母在家的时候，王妈还会问我想吃什么，现在完全是他们想吃什么菜就做什么菜，基本每餐都有7、8道菜，还都是大鱼大肉。我早就说过，不用每天弄那么多菜，但他们就会以尝试新菜，或者以担心我的营养不够全面搪塞。我以前还以为他是真的关心我，但其实他知道我吃不了几口，只是他们自己想吃而已。这么说，是为了我好喽？是啊，王妈说的情真意切，方叔也跟着附和，笑得一脸憨厚。我妈当初就是看他俩长相老实，才让两人都留了下来，却没想到是引狼入室，拿着我家的工资，住着我家的大别墅，开我家的豪车，穿我们一家人的衣服，戴我们一家人的珠宝首饰，这也是为了我好。三人笑容一僵，眼中闪过心虚，最后居然是方晓最先反应过来。轩轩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是不是有误会？还是说谁故意污蔑我们？就是轩轩啊，我和你方叔是看着你长大的，你可不能因为别人的三言两语就冤枉我们啊。我坐在餐桌主位，似笑非笑地看着他们。王妈和方叔是在我们家待了很久，但告诉我这些事的人比你们待得更久。三人的脸同时沉了下来，互相看了一眼。我相信此时必然有一个共同的名字出现在他们脑海，顾依依。顾依依是顾家的养女，也是我名义上的妹妹。她表面是个柔弱无依的孤女，但实际背后一直在想办法取代我的位置。刚来我家的时候，为了获得更多点利益与好处，她在我面前一直都是做小伏低，小心翼翼地哄着我，只要是讨人欢心的事，她什么都愿意做。后来大概是发现只有彻底取代我，才能利益最大化。如果说方晓是依靠装可怜来博取别人的同情，那顾依依就是用她的温和善良来衬托我的刁蛮任性。不论是谁，对她的评价永远是温柔善良，叫人如沐春风。我不讨厌她的伪装，毕竟人生在世，谁不是戴着面具生活？就是我有时候也会装样子，而且不得不说，她能伪装10几年也是重本事。如果她的野心不是建立在我的身家性命上，如果她以后不会给我父母下慢性毒药，如果她没有帮其他人打压陷害故事，她可以永远是我的妹妹。但可惜了，不是的，你听我们解释。小轩。王妈刚想上前几步，贺志远带着一群人匆匆赶来，将我护在身后，去顾依依的房间，把她的笔记本拿下来，里面有证据。法务部的一个姐姐立刻带人上楼，这下子三人全都忐忑不安起来。他们在背后干的事情确实很小心，我们一家3口也确实很相信他们。要不是那段记忆，我根本没有证据。但架不住这个家里有个表里不一且野心勃勃的顾依依，她再有野心有魄力也需要帮手，只是她许不出什么利益勾动人心，只能想法子抓住别人的把柄威胁。方家3口暗地里干的事情，顾依依一定会留有备份，都省得我花时间去搜集证据了。小姐，证据找到了。我看着高清的视频点头。报警吧。话音刚落，方家3人终于露出惊慌的模样。等一下，不要报警，我有话说。方晓似乎想冲过来，却被贺志远拦下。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你别报警。不稀罕，是关于顾依依的。我当然知道他想说什么，但我不可能被他牵着鼻子走。见我依旧一副满不在乎的模样，方晓咬了咬唇。顾依依不是孤儿，她父母都健在。顾依依的父亲是个烂赌鬼，也一直在找顾依依拿钱。我有证据，大概是怕我不相信。方晓补充了一句，他说的秘密我根本不意外，但他说出来了，倒省了我的事。贺哥，你听到了，现在就解除顾家和顾依依的领养关系，让公司公关部发布声明。贺志远看了我一眼，欲言又止，最后只说了一个好。提交证据后，方家3口全都被警察带走了，其他人该回公司的回公司，还跟着去警局的去警局。客厅熙熙攘攘的人瞬间走了一大半。我拿出手机，这会儿直播间的人数已经突破10万大关了，弹幕里各种议论都有，还有质疑是否是故意作秀，真是帝都首富家的主播露个脸啊。
让我看看豪门千金长啥样。啊，我本来还觉得这个小姐姐挺好看的，这就成小偷了，首不首付咱也不知道，但这装修风格挺豪，是真的。隔壁有个富二代的直播间也在直播，正好看到警车路过，他说警车是从顾家庄园方向开过来的。哇去，隔壁富少可是直播认证过的真富二代，他要说是真的，那我可就真信了。热知识，顾家是有个养女叫顾依依啊，这是我同学的爸爸，他不是个富二代吗？怎么是保姆的孩子？不管是不是剧本，但至少是个爽文。弟兄们，快去隔壁直播间，主播说会跟着警车，看是不是真的。这句话一出，直播间的人数迅速下降，很快归零。有人帮我认证，那我可求之不得，毕竟上辈子他们可是深受网友的喜爱。这样想着，我还专门开直播帮他们认清现实，还真是善良。顾依依的事，你好像一点都不意外。我关闭直播间，脸不红心不跳的开口，我有次看到一个男人和顾依依说话，听到了我可是你爸这种话。贺志远点点头，我会让人去调查，需要我向顾总和夫人说一声吗？晚点我来说吧。顾依依不是真的孤儿，她的父亲是赌，每次赌输了就喝酒，然后殴打她的母亲泄愤。她的母亲生下她之后，就把她送到了孤儿院门口，就是不希望她以后像自己一样遭受毒打。只偶尔会去孤儿院偷偷看望顾依依，直到顾依依被我父母收养，她进不来别墅区，就每天守在学校旁，但终究纸包不住火。顾依依的存在让她的父亲知道了，他直接找到顾依依摊牌，并索要钱财，否则就告诉顾家她根本不是孤儿。顾依依偷偷做了亲子鉴定，确认对方所言非虚，她也不敢告诉我们，只能咬着牙给他送钱。但1年后，顾依依的父亲就因为杀人入狱了，死的正是顾依依的生母。现在想来还挺耐人寻味了，这么多年顾依依的生父都没下死手，怎么会突然？查清楚了，就让顾依依和父母团圆吧。我让其他佣人把方家3口还有顾依依房间的东西都清理出去，然后辞掉了别墅里的所有人。大中午辞退人也挺尴尬，就让他们把桌子上的菜都分了。我不确定他们是否被顾依依收买，或是被他捏住了把柄，总归都辞退，我就安心了。需要从主屋那边调点人过来吗？贺志远说着就要开始打电话，被我赶紧拦下，暂时不用，就你一个人在家，你吃饭怎么办？你回头让人来我家多安装点监控，无死角的那种，吃饭就出去吃呗。行。贺志远大概觉得我是被方家人伤透了心，所以才拒绝请佣人的。看我的眼神透着几分心疼，我装作没看到的样子，乐呵呵地往外走。误会了也好，省得我多费口舌解释。快靠近大门的时候，我的脑袋忽然一阵刺痛，那段记忆突然在我的脑子里横冲直撞，我痛得后退几步，幸亏贺志远及时拽住我，否则我就一屁股摔在地上了。小轩，怎么了？我刚想说头疼，但这会儿疼痛感完全消失，就像从来没出现过一样。啥意思？不让我出门？我本想再测试一下，但又想到刚才的痛感，算了，还是不作死了。刚刚是真的疼。没事，贺哥，我饿过头了，有点头晕，咱们能在家吃吗？贺志远点点头，没有不答应的。我去厨房看看有什么，简单给你炒个菜。我趁着贺志远在炒菜，试图和脑袋里的记忆沟通，但他完全没有反应，就好像刚才的疼痛只是我的错觉。你不吱声，我现在就跑出去了。我做事要站起来。他终于动了，别作死，竟然真的是活物。你到底是什么玩意？帮你摆脱炮灰命运的玩意？你不会是小说里写的系统吧？不是，但你可以把我当成搭档，我们的目标是一致的。帮我摆脱命运，也是你的目标。是，你前世受天道指引，救了很多人，有气运在身，这辈子本来应该一帆风顺，但有人想抢夺你的气运，蒙蔽天道。我是来帮你的。这个他们是指方晓他们8个，对，他们只要根据所谓剧情流完成固定剧情，
就能从你身上抢夺气运，而且你遭受的打击越大，效果越好。难怪大部分的冲突都发生在人多的公众场合，而且他们又不是艺人，怎么后面还有 CP 粉？所以你今天的直播干得很漂亮，你只要像今天这样继续打击、破坏他们的计划就够了。那你怎么不让我出门？你一旦出门，就会被剧情流锁定，迷失自我。在屋子里，我至少能保护你，可我不出门，要怎么打击、破坏他们的计划啊？这个我爱莫能助，你只能自己想办法了。那我是不能离开这栋房子，还是不能离开整个庄园？本来还只能待在房子里，但因为你的操作，现在是整个庄园。操作？什么操作？难道是我把方小一家赶出去的事？不回我，那就是和顾一接触领养了。是的，懂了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他们不如意，我就如意了。吃过饭，贺志远盯着人把监控都装上。萧晨的电话就是这个时候打来的，一点都不意外。本来我是不想接的，但想到他说的话，我接通了，还顺带录了音。顾轩，你太恶毒了，不就是因为我与方小多说了2句话，你就这么嫉妒，甚至污蔑他们一家？萧晨咆哮的声音传来，隐隐还有人小声啜泣的声音。顾轩，我现在给你一次机会，你立刻滚到警局来撤销投诉，别让我继续对你失望。这个普信男真是给他脸了。萧晨，你是脑袋被驴踢了，还是脑袋被门夹了？又或者是全人类进化的时候把你给忘了？你算哪根葱哪根蒜？有什么资格命令我？想逞英雄就拿出实际行动来。你要是愿意拿萧氏跟我低头，我也不是不能放过他们。别只会耍个嘴皮子，随便乱废。呵，顾轩终于说出心里话了吧？平时装的有多喜欢我，说到底不过就是惦记我们萧家的家产，你根本就比不过小小。我真后悔和你这种恶毒的女人订婚。哼，那就解除婚约呗。你以为我稀罕和你订婚？一个垃圾你也配？你说什么？萧晨大概没想到我会这么说，竟然喊出了破音。毕竟按照剧情流，每次萧晨拿订婚的事情威胁我的时候，我都应该立刻妥协，然后苦苦哀求他不要解除婚约。光是想起我那天狗模样，我就恨不得掐死我自己。怎么脑子不好使，耳朵还聋了？放心，我立马解除婚约，祝你和方晓百年好合。说完，我直接挂断拉黑一条龙。你真打算解除婚约？贺志远不论是语气还是神情都是不相信的，毕竟我之前的表现完全是恋爱脑附身，直接在公司官网发布。如果我叫停和萧家的那些合作项目，有影响吗？贺志远摇摇头，完全没影响。你们不过才订婚半年不到，很多项目投入时间短，叫停也没事。其实那些项目我心里都有数，但还是得装样子。趁着贺志远打电话，我点开直播软件，找到他们说的那个富二代的直播间，结果一打开，就看到他对着萧晨冷嘲热讽。萧少够有种的呀，不止劈腿，还对顾大小姐贴脸开带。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订婚宴才过去不到半年吧。当初是你们萧家巴巴的凑上去，好不容易得了顾大小姐的青睐，怎么一点都不知道珍惜呢？而且要不是顾家帮衬，你们萧家早就破产了。你是怎么好意思说出顾大小姐惦记你们萧家这种话的？放眼整个帝都，谁不知道顾家是首富？你们萧家算个屁啊！萧晨被人当众羞辱，当即涨红了脸。荣爷，我和顾轩的事，轮不到你插嘴。还有小小是我的人，你放尊重点。站在萧晨身后的方晓一脸感动，我翻了一个白眼。看样子萧晨把人保释出来了，不过在意料之中，毕竟那些视频里的全都是方晓的父母，并没有直接证据指向他。不过要想取得方晓的证据实在太容易了，谁让他经常带着我的首饰出去招摇过市？我只是没想到这个荣爷还挺能说会道的，深得我心。帝都的荣家是做什么生意的？贺志远也听到了直播间的话，大概明白我想做什么了。木材生意，荣家是白手起家，口碑还不错，和萧家有些局语，是敌对关系，那就难怪他对着萧晨贴脸开大了。这小伙子不错，说的话我很爱听。
贺志远再次掏出手机，那我通知荣家，让他们来谈合作。我一边点头，一边不停在荣野直播间刷礼物，直接冲到了榜1的位置。他看到后也不对消沉了，直接惊呼出声：卧槽，顾大小姐！我直接留言，说得好，我爱听，给你加一个撬销式墙角的机会。荣野一双大眼睛瞪得像铜铃，但他反应很快，立刻掏出备用机。大小姐稍等，我现在就给我爸打电话。萧晨明显不信他说的话，讥诮开口：荣野，别演了，顾轩根本看不上你。荣野这会儿也懒得理会萧晨，赶紧给他爸打了电话。在得知他爸已经收到顾氏的通知后，松了一口气，随后对着萧晨开始阴阳怪气：顾大小姐不用看得上我，他只要看不上你就行。你……萧晨还没来得及说什么，一个电话打了进来，大概萧晨太气愤了，一不留神按到了免提。萧父咆哮的声音传到了每个人的耳朵里：萧晨，你这个逆子，你到底干了什么？顾家叫停了和萧家所有的项目，连资金都撤回去了。顾氏还官方声明要与萧家结束婚约，你是不是惹小轩生气了？我不管你们之间发生了什么，你现在立刻马上滚到顾家，跪着求小轩原谅你，否则我们就断绝关系。萧晨被萧父骂了一顿，神情怔愣在了原地，嘴里还一直呢喃着：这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，顾轩是不可能和我真的解除婚约的。爸，你是不是被人骗了？蠢货，项目停没停我会不知道吗？总之你处理不好，就给我滚出萧家。萧父怒不可遏地挂断了电话。我看着萧晨被臭骂一顿的样子，忍不住笑出声。在连续拨打3次都无人接听后，萧晨终于意识到我把他拉黑了。萧晨的眼神有不可思议与愤怒，但唯独没有慌张。他还以为我是那个神志不清的顾轩呢，整天追在他的屁股后面跑，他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他阴沉着脸往自己的车子走去。阿晨，我怎么办？听到方晓的声音，萧晨的脸色缓和了2分。你先去我的公寓等我，你爸妈的事我一定会处理的。好，我信你。方晓信任的眼神给了萧晨莫大的信心，连走路都带上了风。啧，真是好一幕明目张胆、郎情妾意的出轨现场啊！各位直播间的美女们可得擦亮眼，这种榨汁机都榨不出来的渣男，一定要离得远远的。他该不会是去顾家了吧？顾大小姐可得小心，老奴这就前去救驾。我被荣野夸张的反应逗笑了。行，带着你直播间的小伙伴一起来。几乎是同时，萧母打来了电话，我没理会，直接拉黑了。荣家吃不下的项目，让想合作的公司竞标，但向家、许家和萧家不能参与竞标。当然，要是最后竞标成功的是这3家的对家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贺志远有些狐疑地看着我，萧家我理解，许家和向家又怎么得罪你了？我记得你有个玩伴，好像就姓许，叫许由是吧？许由，我的竹马，但实际不过是没搬家前当过一段时间的邻居而已。可不知道什么开始，总有人说我和许由是青梅竹马，尤其许由他妈总说要让我给许由当媳妇，还一直让我管着他，说只有我才能让他听话。我小时候哪懂什么青梅竹马，只不过觉得许由人还不错，就带着一起玩。可架不住他妈对我的洗脑，再加上许由对我确实很好，就是那种独一无二的偏爱。说实话，在李雨薇出现前，我一直以为我们是两情相悦的，直到他为了李雨薇翘课，为李雨薇打架，为了李雨薇抽烟喝酒，成绩更是一落千丈，像个傻蛋似的和他一起在雨中奔跑，还宣扬什么这才是青春。我们从小学习的礼仪，待人接物的妥帖，被李雨薇曲解成做作虚伪。在他眼里，我们这些人都是被豪门规矩束缚的人偶，失去了作为人的自由。而李雨薇抽烟喝酒打架烫头一个不落，就是真性情。我们大家族的人做生意就是奸商，背地里肯定偷工减料，赚黑心钱。他自己家摆了个摊子，用的地沟油、过期肉还有很多不达标的调料，就是糊口谋生，迫不得已，真是双标的可怕。偏偏这种拙劣的说法，许由竟然还奉为真理。李雨薇嫉妒我和许由青梅竹马的关系，许由就对我冷嘲热讽，
把我对他的好心劝告当成我上赶着巴结他，不要脸的喜欢他。徐母为了拆散两人，举报李雨薇家的摊子卫生不合格，逼着他们家搬离了这座城市。许由没去和他妈闹，反倒记恨上了我，觉得是我故意陷害，暗中挑拨，一面假装幡然醒悟，一面和我虚与委蛇，最后联合其他3人吞并了我家。徐母明知道许由误会了，为了他们的母子情，也不解释，任由我背锅。早知道这样，当初就应该让他们锁死，让他气死他妈算了。想到这里，我回忆了一下剧情，他们是在我家被蚕食后才重逢的。彼时许由已经掌权，许父许母也没有再阻拦2人。许由不仅把李雨薇宠进骨子里，还给他的家人们出钱开公司，被网友戏称破镜重圆，文照尽现实。这么多年都不出现，偏偏许由掌权后才出现，不就摆明了冲着他的金钱和地位去的吗？就这样还敢说什么纯粹的爱情，真不要脸！见我不吭声，贺志远不在意，自顾自嘟囔。至于向家，我就没印象了。说到向家，我都忍不住想笑了。事实证明，人在无语的时候真的会笑。许由和我小时候玩在一起，贺哥有印象不奇怪，但项羽才是最奇葩的，因为我俩不是一个圈子的，双方几乎没有交集。可他圈子里的朋友个个都知道我，因为我是项羽的白月光，还是求而不得的那种白月光。他从来没有向我表明过心迹，甚至从不在我身边出现。他喜欢我的理由更加离谱，因为他是私生子，所以对我这个正牌大小姐心生向往，但又因为自卑不敢表明心意。在我和萧晨订婚后，还整出来个替身，天天对人家虐身虐心，还时不时把人带到我面前，对他疾言吝啬，百般羞辱，甚至对别人说是白若若死皮赖脸缠着他。难道不是他用人家的债务威胁他，他才答应当替身的吗？后来白若若离开后，他幡然醒悟，居然觉得白若若跟在他身边是因为爱他，就他这还自卑，简直就是盲目自信好吗？他甚至觉得白若若之所以会离开他，是被我逼走的，然后对我家展开报复。我请问呢，抛开虚假的剧情流，我压根不认识他好吗？不管是许由还是项羽，真的都盲目自信过头了。他们不是得罪我，而是和萧晨一样，实在会恶心人。贺志远虽有不解，但没有多问，只是说了句，官网声明已经发布了。直播间，荣也已经追到了被拦在大门外的萧晨，不知道是不是凑巧，顾依依正好回来，她今天没有坐家里的车子出去，回来自然也是打的。一下车就看到正在拌嘴的2人，姐夫，这是怎么了？依依，你回来的正好，带我进去。萧晨立刻上前来，拽住顾依依的手臂就往自己车子走去。顾依依眼中闪过不悦，但面上还是得体的笑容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进顾家不是一向畅通无阻的吗？萧晨有些尴尬的开口。我和轩轩有了一点矛盾。顾依依捂着嘴轻笑，揶揄道，你这是惹姐姐生气了。萧晨没看手机，还不知道官网声明的事，仍然企图保佑自尊，混乱点头没说实话。行吧，那我就做回好人领你进去，你可得跟姐姐好好道歉。顾依依这样促狭的模样，搭配着她人畜无害的脸，倒比平时多了几分灵动。可惜在被拦下并被告知已经和顾家接触领养关系后，这张完美的面具碎裂了。你说什么？顾依依的声音因为感到不可思议而陡然升高。大小姐说，顾家已经解除和你的领养关系，你已经不是顾家人了，请你回自己亲生父母的身边。至于你隐瞒身世的事，顾家看在多年的情分上可以不追究，但这些年顾家给予你的一切将被收回。不可能，我要见姐姐，我是顾家的2小姐，让我进去，我们只是听令行事，别为难我们。我现在就打电话给爸妈，爸妈不在，他不能就这么把我赶出来。看着顾依依略有些慌乱的狼狈模样，我冷笑一声，我已经跟父母打过招呼，让他们直接拉黑顾依依，别搭理他，所以任由顾依依翻遍了电话簿，顾家也不会有人搭理他的。一直在旁边看戏的荣也终于忍不住开口了，没想到顾2小姐竟然不是孤儿，
这属于诈骗吧？果然骗来的，终究是要还回去的。不管是身份还是项目，荣野语气极尽嘲讽，一下子扎了两个人的心。我没有骗人，我就是顾二小姐。姐夫，你给姐姐打电话，让我跟她解释。原本因为这突如其来的变故，让神色复杂的萧晨，此时也颇为尴尬。你就别求他了，他自身难保。萧晨立刻怼回去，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当众落井下石就是你们荣家的家教吗？我有没有家教，还轮不带你一个见异思迁、忘恩负义的人来智慧。萧晨，你还搞不清楚状况吗？你已经不是顾大小姐的未婚夫了，去官网上看看吧。普信男。下一刻，电话再次响起。萧晨，我让你去求小轩原谅，你在干什么？顾家官网怎么宣布解除婚约了？什么？萧晨原本自信的脸色终于变了，他不敢置信地打开手机，抢先一步，尖叫出声的却是顾依依。不可以，不行，不能解除关系，我是顾二小姐，我是顾家人，不行，不行。顾依依像是疯了一样冲向铁门，让我进去，我是顾家人，我是顾二小姐。萧晨似乎拨打了什么电话，但依旧无人接听。最后他阴沉着脸对着门卫的保安说，我要和顾轩说话。保安上下扫了他一眼，你可以对着监控说哈，看我们大小姐乐不乐意听吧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给我脸色看？保安二话不说直接把人丢了出去。滚，不然告你私闯民宅。萧晨像小鸡仔似的毫无招架之力，被直接甩飞。顾依依还想说什么，被黑脸的保安一瞪，支吾着不敢再说什么了。发生的所有一切，我全都看在眼里。贺志远摇了摇头，荣也说得对，这个萧晨现在都还搞不清楚状况，就这脑子，萧家也是后继无人了。说完，贺志远戏谑地看着我，你也算幡然醒悟了。我抿了抿嘴，无法反驳，只能给贺志远再找点事做了。你说，萧晨到底是哪来的底气跟我吆五喝六的？不是你给的吗？我无语了。好吧，不损你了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怀疑公司有内鬼。谁？不造啊，你得自己去查。贺志远仅仅思考了一瞬便明白了。秦远，我倒是不意外贺志远能想到他，毕竟顾依依和秦远之间的暧昧关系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。而我摆明了针对顾依依，我会派人查查看的。贺志远就这点好，不管我说啥，都不会质疑。其实我很好奇，为什么最后是四大家族，秦远一个孤儿，虽然有点脑子，但无权无势。他是怎么做到和其他三家并肩而立的？恭喜，你终于发现话点了，是顾依依给牵的线。对，他利用视频威胁方晓，拉拢萧晨，把白若若点软肋递给了项羽。许由那边也是顾依依提供线索，帮助两人破镜重圆，同样都是主角团。这货优秀的这么突出，虽然和你没有血缘关系，但在律法上是你的家人，受天道承认的，也是8个人中吸收你气运最多的人。再加上他本身就很有手段，有心计，能隐忍，城府深，眼光长远，做事果断，有了你的气运加持，几乎是无往不利。有这么得天独厚的优势，他不直接当大女主，非要当娇妻。恭喜你又发现了另一个滑点。啥意思？虽然他们8个人都称为主角，但最后真正受益的只有4个男主。他们会被称赞有魄力、有心计、有能力，收到别人的追捧与崇拜，而4个女主却只会被人羡慕嫁了个好男人。哪怕是吸收最多气运的顾依依，剧情流都给她配平了一个身世实力最差的秦远。即使他努力的再多，最后也只是为他人做嫁衣，秦远才是最终得利的人。当然，我并不是要为他们洗白，毕竟他们对你的伤害是实打实的。我好像有点明白了，剧情流让他们只能依附男主而活，即使有雄才伟略也不能越过男主。而我作为首富千金，谁的家世都越不过我去，谁都无法遮盖住我的光芒。我不需要对任何人卑躬屈膝，小心奉承，更不需要为了所谓的爱情委曲求全。所以我不符合剧情流需要的女主，所以我只能是成全那些所谓男主的炮灰。是的，
但我记得你说过，我现在享受的一切都是我前世积下的福德。没错，所以你可以理解成，所谓剧情流不过是一个不劳而获的贼，想从你身上盗取他没有并且觊觎的东西，而主角团的人就是他的工具。只要你因为他们受到打击，被讨厌，失去理智，你的气运就会源源不断地流向他们。所以直播这一招算是被我误打误撞用对了。没错，因为主角就是会被越来越多的人喜欢。你今天怎么了？一直发呆。我眨巴了2下眼睛，颇有些头疼地说，可能要开始长脑子了吧，不太适应。如果顾依依有问题，秦远估计也不干净。贺志远叹了一口气，语气颇为可惜。我还挺看好他的，可惜了。我忍不住暗自翻了个白眼，不过是依靠顾依依才能翻身的白眼狼，有什么好可惜的？等确定萧晨离开后，贺志远也跟着一起离开。我找了私家侦探调查李雨薇的下落，还让人跟着顾依依，知己知彼方能百战不殆。翌日，我一睁开眼，就看到了炸裂的信息。打开手机，铺天盖地各种信息，还有几十个未接电话，网上更是吵翻了天。打开一看，才发现萧晨昨晚居然在我家庄园外跪了一夜，还一边跪一边直播。不知道是不是天公作美，昨晚一场瓢泼大雨，把萧晨直接淋成了落汤鸡。荣野上大号贴脸开大，还顺带把剪辑后的直播间录播放了出来。视频里，萧晨对我口出狂言，还有各种不屑的表情，包括他和方晓的互动。一开始不明所以劝我原谅他的网友，立马改变风向，骂了萧晨一夜，称他迟来深情比草贱。我看着监视器里摇摇欲坠的萧晨，赶紧让人通知方晓过来接人，免得萧晨真的晕倒在我家门外。晦气！方晓把人强硬地带走后，我赶紧把监控视频还有昨天调查到2人暧昧的证据全都发到网上。顾轩，不要来我家门口作秀了，请你们锁死！故事官网立刻转发，给自家小姐撑腰。荣也紧随其后。我严重怀疑他一晚上没睡，什么垃圾玩意儿，也配得上我家大小姐？我们拥抱接吻，但我们只是朋友。这女的一家昨天不是因为偷东西赶抓了吗？我来解释，被萧晨保释了，他还让顾大小姐滚过去撤诉呢。我去，他多大的脸啊！死渣男，渣男贱女都不得好死。我正看评论看得起劲，私家侦探发来消息，附带的还有李雨薇的地址。我直接让对方匿名发给许由，然后让他继续跟着许由。大小姐，你需要厨娘吗？我有个朋友厨艺还不错，是个女孩子。荣也突然发了信息过来，昨天向我投诚后的荣也说要给我鞍前马后，当我的小跟班，我就把项羽丢给他，让他查查这人怎么突然要给我介绍厨娘。不过我确实也不能一直点外卖，带过来看看。我一直觉得在门都出不了的情况下，项羽那条线对我的影响微乎其微，万万没想到白若若会跑来应聘我的厨娘。白若若看我的眼神里充满了心虚与尴尬，说明她是认识我的。荣也带她来之前，肯定也会和她说清楚雇主的身份。她如果不想来，可以拒绝，但她还是来了，要么别有用心，要么是真想要这份工作。毕竟我工资开得高，你让她试试。他们家以前开饭馆的，做饭可好吃了。见荣也信誓旦旦，我也有些期待了。那你试试吧。白若若松了一口气，点头，好。白若若去了厨房，荣也伸着脖子，恨不得跟过去。你们是朋友？对啊，我家没发寄钱，他家就在我们小区门口开店，我常去吃，后来拆迁就没联系了。要不是大小姐你让我去查项羽，我都不知道他也在帝都。既然他厨艺那么好，你们又认识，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聘用他？荣也脑袋耷拉了下来。我说过的，但他拒绝了，然后就想到我了。是啊，荣也如果真的查过项羽，就应该知道白若若、项羽和我之间的关系。在明知道我们3人之间的局语，还敢让我聘请他当厨娘，这个荣也明显是看出什么来了。要是我不愿意请他呢？荣也偷偷看了一眼厨房，突然扑通一声跪下来，吓了我一跳，赶紧侧着身子让过。大小姐，我知道你心里膈应，但这事是项羽那混蛋恶心人，
和白若若没关系，她家发生了很多事，跟着项羽也是身不由己。我想拜托你收留他一段时间，等我想法子帮他解决了麻烦，我就把人领走。不碍你的眼，项家在帝都势力也不小啊，你怎么解决？我只是给项羽添麻烦，又不找项家麻烦。天真。荣也抿着嘴不说话了。他不说话，我也不开口，而是和他闲聊起来。白若若来我家，这也是剧情影响，不全是。他是真的需要钱，但会出现在你家，不排除是为了让你和项羽有交集。剧情流里，他也试图摆脱项羽，找工作赚钱还给他，但他母亲突然病重，急需要一大笔钱，只能又重新回到项羽身边。不过他会认识荣也，我也很意外。我记得剧情里，项羽认为是我的缘故，白若若才会离开。那我要是把他留下来了，算顺应剧情吗？我说过在这里，剧情流影响不到你，留下他，也不过是你做了你想做的事，与其他无关。是我想做的事吗？行吧，那就好人做到底了。行，我答应你，我会留下白若若。荣也眼睛一亮，谢谢。不过白若若厨艺不差，我倒也不吃亏。试用期短则1周，长则1个月，在此期间，你必须搬进来和我一起住，没我的允许，不能随便离开。我知道这个要求挺奇葩的，但没办法，万一他被剧情流影响，又回到项羽身边，那我不就输了？白若若有些为难，可我还有家人要照顾。我瞥了一眼荣也，他立刻开口，我来安排。可是试用期过了以后，工资翻倍，可我妈妈身体不好，我得时常。我家有国内最顶尖的医疗团队，员工及家属均可享受治疗。我感受到了白若若的挣扎，直接来个以退为进。你要是不想要这份工作，就当我没。我要，我愿意的。谢谢顾小姐。我等会儿派人跟你回去收拾东西，早点回来，不要耽误我吃晚饭。白若如拒绝的话到了嘴边又咽了下去，最后吐出一个好。我直接打电话派公司保安部跟着白若若一起回去，要是项羽捣乱就锤爆他。白若若和荣也离开后，我收到了私家侦探的信息，许由失踪了。啥情况？简单来说，许由被拐子拐到山里了。原剧情有这段没有，但剧情流是以你为中心展开的，他离得远就脱离剧情控制了。那他被拐和李雨薇有关吗？有。李雨薇生活的黎村本就是靠买卖人口为生的，许由算是送货上门了。送货上门，他还有点子幽默的吗？剧情里只匆匆带过一笔，李雨薇和许由分开后就回了老家，私家侦探也只是查到了一个比较偏僻的山村，但没想到是个人贩子窝。就这样，李雨薇还能是女主，因为他俩有些渊源。什么渊源？许由幼年差点被拐卖，是李雨薇救了他，他一直记到现在。但事实上是李雨薇第一次骗人，没经验，意外把他放了。对于许由来说，美化后的李雨薇是除了你，他印象最深刻的人。我懂。白月光吗？那你之前怎么不和我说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轨迹，我不是万能的，没办法了解到所有人的人生轨迹，只有你触发到关键的地方，我才能知道，倒是可以理解。既然这样，那就让许由好好享受当年没来得及体验的人生。拆散了一对，又撮合了一对，我觉得今天挺功德圆满的了。就是顾依依和秦远怎么没反应啊？在憋大的吧？原本以为在得知顾依依被赶出去的第一时间，至少秦远会打电话过来询问，毕竟他最喜欢干的事情就是以过来人的身份给我说教，爹味十足。和顾依依还只是交往，就已经以姐夫自居了。秦远是孤儿，也是顾氏资助过的人之一，他大学一毕业就在顾氏工作，本以为是报答，没想到是恩将仇报，给其他3人当间谍，不知道是不是念叨了他们。我很快收到了贺志远的视频电话，顾依依的父亲闹到了公司，你们顾家这是不负责，我女儿在顾家当牛做马10几年，现在说不要就不要了。古代就是养个丫鬟，每月还有钱拿，在你们顾家就白干。贺志远上前来，顾依依在顾家是当千金小姐的，
不是丫鬟，而且他私下给了你不少钱吧？我们都是有记录的，没找你追回，已经是看在这么对年的情分了。你胡说什么？那是我女儿给我的孝敬钱，你们凭什么追回？只一个来回，我就看出这个男人的无知。既然是你女儿，那你就带着顾依依回去吧，以后她和顾家没有任何关系。不行！男人浑浊的眼珠子一转，我女儿，一个黄花大闺女，在你们家住了那么久，你说丢回来就丢回来，谁知道他们顾家是拿我女儿当闺女养，还是当小情人养？我不管，我们家太吃亏了，得让顾家给补偿，就给了1个亿吧。贺志远的语气森然，顾依依是你亲女儿，你就这么诋毁她的名声，不就是个赔钱货，能有什么名声？反正你们要是不给钱，我就告你们。好啊，求之不得。贺志远说完，警笛声由远及近，一气聚众赌博、诽谤、勒索，好好去警局待着吧。被扣上银手镯的那一刻，男人突然慌了。小远、秦远，女婿哎，快救我啊！不是你让我来的吗？不是你说来了就能有钱啊？女婿快帮我啊！你的意思是秦远怂恿你来诽谤勒索的？对，他是我女儿的男朋友。赶来的顾依依听到的就是这一句话，当场愣在了原地。贺志远看了一眼顾依依，对着警察同志说，还有个主谋，麻烦一起带走吧。然后就变成2个男人对着顾依依求救。我让贺志远把手机递给顾依依。顾依依，他们就是你背叛顾家多年养育之恩的理由吗？我没有要背叛顾家，我只是不甘心。凭什么你是顾大小姐，我只是养女？哈，你搞清楚，最开始顾家收养你，就只是给我作伴，没有我，顾家不会收留你。不，如果没有你，爸妈依然会收养的孩子，那个人依然会是我，而没有了你的存在，我才是唯一的顾家小姐。顾依依双眼通红，像是魔怔了一般，只有除了你，这一切才会回到正轨，就是这个逻辑，也不知道是谁灌输给他的。他妈，他妈心疼他寄人篱下，害怕顾家人苛待他，又担心你欺负他，所以一直在他面前念叨，要是顾家只有他一个女儿就好了。什么？本来知道顾依依的母亲一直被家暴，还有点同情她，现在只觉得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古人诚不欺我。我看着一脸执拗的顾依依，明白她已经被彻底洗脑了，又或者她内心深处也是这么觉得的，所以自然而然地想要实现这个荒唐的心愿。本来看待他们母女俩摊上这么一个男人还有点可怜，现在毫无感觉。老的不感激顾家收养了他的女儿，小的不感激顾家给了他优渥的生活，都是养不熟的白眼狼。我突然懒得和他争辩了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也就不必对你仁慈了。贺哥，追回顾依依拿走的所有金钱。顾依依当即就破防了，你凭什么？凭我才是顾家唯一的大小姐，我的钱，我想给谁就给谁，不想给谁，就是扔在水里听个响，也不关你的事。这就是你和我最根本的区别，即使我死了，你也永远都无法拥有的东西。顾轩无视他的怒吼，我直接挂断。我突然不想硬拆 CP 了，让他们要一辈子纠缠在一起，也许才是正确的路。当然，白若若除外，毕竟她做饭是真的好吃。就在我打算对项羽动手时，荣也出事了。我不知道他怎么想的，居然找项羽比赛，输了就远离白若若。项羽向来是个混不吝，即使输了，依然直接找人把荣也揍了一顿。谁不知道最近荣家和顾家有合作，荣也在网上还替我对渣男。只要不是傻子，都知道打狗看主人吧。我找人看了荣也身上的伤，直接堵了项羽，原封不动地还了回去。这件事我没有遮掩，圈子里都知道是我动的手。项羽恶心了我这么久，我都没反应，荣也被揍，我帮他报仇，好多人都在传他是我的新欢，急得他哭着求我帮他解释，埋汰死了。向家人找我聊过后，承诺会把人送去国外。项羽出国前找到顾家，想见我，我没理他，又说要见白若若，威胁白若若跟他出国。我直接一个响指，让保安揍了他一顿。哈哈，顾轩，你吃醋了，其实喜欢我对不对？
我本不想自己动手，但他实在是会恶心人的，然后我就赏了他10几个巴掌。对啊，我喜欢你，我就喜欢看你被我打，要不是向家，我打死你，然后让向家麻溜的把人送出国。这一对彻底毙役。解决完这对，我立刻给警方递消息，一锅端了拐卖村，被折磨得不成人样的许由被救了出来，后半辈子估计只能一直躺在床上了。他双眼通红，叫喊着要弄死李雨薇，还让许母找人在里面教训李雨薇。许母求我去见他，安慰他，还说什么只有我的话他才听。我直接把人赶了出去。萧家受到多家公司的联合追缴，终于溃不成军，宣布破产，一家人都住进了方家。萧晨每天都在想办法骗方晓手里的钱，试图创业，东山再起。方晓为了肚子里的孩子，一直不松口，小小的2室一天，每天都是鸡飞狗跳。萧晨中途还来找过我，被保安揍了一顿就老实了，因为我说不追究。顾依依生父在警局住了几天，就让他回去了。回去后，对着顾依依母女打骂，发泄怒火。我讨回所有钱后，他们一家3口一贫如洗。在意识到顾依依没办法给他钱后，顾依依他爸决定把她嫁出去，吓得顾依依找威胁秦远娶她，否则就同归于尽。秦远直接被顾氏辞退后，名声在圈子里就臭了，没人愿意聘请他，只能找一些三流小公司上班。但他一直觉得顾依依肯定有存款，所以同意了。2人各自带着小九九就这么结婚了。我正要和他蛐这是真爱啊，才发现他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不见了，而我也可以自由出入庄园了。白若若的手艺实在太好了，我和他合开了一家私房菜，我每天都去吃饭，顺便看看容野漫长的追妻路，顺便思考怎么样才能让下辈子的我继续过上美好的生活。捐款、扶贫、资助，多做做好事吧。